等会儿我接着一电话啊，他要找我孙子。那个小峰啊。这回我找我孙子去。小峰呢？在屋呢，找他去啊！这着急呀，慢点儿。哎，你倒挺潇洒哈！那啥时候搬进水上干啥了？人家使电话告诉我找你来了。找干啥呀？大事儿，赶紧的给你解决啊！啥大事啊？你这几斤六给你解决吧。那个小峰啊，这是干啥吧？你是不是给33岁那小姑娘当媒人的吧？当了，咋了？我这个苏北老一他们有一小子呀，离婚了，也33。那孩子是干啥的呀？就是家的。他们有孩子吗？有。啥的呀？小子。多大了？大的小个的可能上初中了吧，还毕业了。那大的呢？大的上班了吧？哎呀，那么大了，我给你问问吧。都这条件，给33那小姑娘说中吧。中，等他这次再离婚了吧？咋了？哎呀，5一都订婚了。得，这算完了。那你咋说媒人咋这快呀？那你把信息给我了，我都瞅合适，我都给我们班儿打了呀。那还不好找，现在这光棍多着呢。我都把那小姑娘给我们班儿介绍去了，她都等着要订婚了，还谢谢着我呢，还要给我500块钱呢。呵，可以呀。你那法忒笨呐，做手媒呀，还不累上？现在就得讲究速度，告诉你电话一打，信息给他一发，俩人都聊了去。那个条不给你了，我慢慢干。这完了，这么天我还没活干了，你给我插着。你快上一边玩去吧，我要走了，我不跟你聊班了。替我奶奶当段媒人，我也发现了个问题。大家伙说，为啥现在这二婚的女人越来越吃香了呢？而且越嫁条件越好。你像这头婚男士啊，家境好点的也不好找对象了。大家伙说这是为啥呢？喜欢我的视频给我点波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来，鸡又丢一个咋着？那可不，你说黑天嘎小子一叫唤，我噔噔我都出来了。哎呀，这家伙嗖都扯了。完我瞅瞅那家伙有啥，我瞅瞅也看不着，瞅瞅这儿，完了我一瞅吧，好像让那么扯似的。完了我一瞅，哎呀，我倒一看呢，我快打那孔雀呀，让我抬了，我怕打孔雀要吃了，可麻烦了。这啥玩意儿？有大鹅都不怕呀？你都说我的呢，把我吓坏了。你说我都这么追都找不着，你说这孔雀跟珍珠鸡弄走了？珍珠鸡我弄走了，你给我瞅那里头去，给我瞅那柴火里头是不是钻柴火里头去？那要是花郎专让花郎，让那哈里头柴火里钻，你瞅去吧，给我。哪有啊那呀？要不然你上那棚子里头瞅去，今儿早上我听着哗啦哗啦直响。那棚子？那可不，你瞅去吧。那花郎子这一劈把我绷住啊！你呀，反正你堵着点嘴，反正我戴口罩呢，我不敢弄。哎呦，瞅去吧。这柴油多了有弦啊！呀，哎，真有声啊！瞅瞅，瞅这啥？哗啦哗啦，别不敢冒，你这干啥呢？那一小伙子呀！哎呀，他咋来这儿呢？啥呀？哎呦我妈，咋是他呀？那你瞅瞅，哎呦我的啥？咋还是他呀？我说上回丢一兔子呢，我还赖你吃了呢，那他咋还钻这里头来了？他这不是揣兔子要下兔子呀？这肥呀！我的啥呀？这大兔子真是不小，你瞅瞅。哎呦我的妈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啥玩意儿啊？再上你那伴里头伙伴里待去吧，进去吧，你快找你伙伴去吧，跑那干啥去？你说，哎，都自从我奶奶上次
拿棍子打了他一下子，我奶奶急都没消停过。奶奶一块堆丢解了，这块堆算着呀？一块堆丢仨了。是热水烫也烫了，是烟熏也熏了。那黄鼠狼子，你说他啥也不怕，我也是真没治他了。实在不中啊，我下午我就把他都宰都得了。没啥事儿呢，都给我宰了。那你不吃鸡蛋了？